后续呢，也因为饮料店品牌总部要向闯祸的员工求偿新台币450万元哦，这个只是把手伸进去珍珠里面搅一搅而已，真的要赔那么多钱吗？那问题就来啦，加盟主付了这么多钱给这个品牌哦，那一出事情，品牌就马上切割终止合作，那这样子合理吗？大家好，我是新征律师。前阵子有网路上疯传一支影片哦，有一间连锁的手摇饮加盟店呢，因为有顾客在关店前压线下单，那就引发店内员工的不满哦。那员工呢就故意在制作饮料的时候在手上吐口水，然后呢再用手下去搅拌珍珠啊。那另外一个店员呢则是把这个过程啊全程录影，还给他 po 上网哦。结果呢影片立刻引发众怒，虽然呢后来发文者很快就撤下影片，并且还发文道歉，但是呢还是引发了民众对饮料店食安方面的疑虑哦。于是呢饮料店的品牌总公司不久之后呢就发表正式声明，表示呢要永久终止跟该加盟店的合作关系哦。那除了要求这个加盟主啊要立刻全面停止营业之外呢，对于饮料店员工这样子的行为造成品牌商誉上的损害呢，也会对加盟主以及该名员工进行法律上的求偿。果然不久之后呢，这个饮料店的招牌就遭到拆除了，确定没有办法继续营业。那这起事件之所以引发民众的热议啊，除了这个屁孩的行为让人家觉得不可思议之外，后续呢也因为饮料店品牌总部要向闯祸的员工求偿新台币450万元哦，那就引发了大家的好奇啊，这个只是把手伸进去珍珠里面搅一搅而已，真的要赔那么多钱吗？那最后呢，这事件虽然在品牌总部跟加盟主还有闯祸员工三方协商之后成立和解哦，不过呢根据品牌总部的新闻稿啊，最后的赔偿金也有高达7位数之多哦。所以呢这种屁孩行为的代价真的不小那这么高额的赔偿金到底是怎么算出来的呢？闯祸的是员工，那品牌总部却要跟加盟主终止合作，那加盟主不是很衰吗？这样子做到底有没有道理呢？好，今天我们就借着这个事件一起来了解这种屁孩行为可能会付出的法律代价吧。那如果呢你也对藉由时事认识法律有兴趣的话，也别忘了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或是加入频道会员，一起吸收更多的法律功力哦。现在已经有很多人开始学会使用 VPN， 并且慢慢养成使用 VPN 的习惯了。不过你真的了解使用 VPN 的好处吗？前阵子我去法国旅行，就深深体会到使用 VPN 的优点哦。我们在国外旅行的时候，经常会遇到需要在公共场所使用 WiFi 的机会，甚至啊，有的时候不小心就会连线到犯罪分子设立的假网络之中，导致你的一举一动跟你的个人资料全部都被掌控了而此时呢，就是 VPN 发挥作用的时候咯。 VPN 呢，可以帮助你隐藏你的网络足迹，避免被监控，即使人在国外也可以安心使用当地的 WiFi 网络，让你整趟行程更方便更放心，不用整天提心吊胆。另外大家也应该有这样子的经验，有时候一出国，你在使用网络搜寻的时候，跳出来的是跟在台湾完全不一样的内容，甚至呢还会变成外文网页。因此呢，当我想要继续使用我在台湾所习惯的网络设定的时候，我也可以利用 VPN 连线回台湾，让我不会因为出国就必须要改变平常的使用习惯而且再偷偷说个出国的小秘诀，同样航程的机票，在不同的国家可能就会有不同的价格。利用 VPN 移动IP 位置来进行比价，不只有便宜机票，连限定在国外贩售的热门演唱会、球赛门票都可以买得到哦。现在就到说明栏点击专属优惠链接，就可以获得独家优惠方案，加赠4个月好礼，还有30天内保证退款服务，完全零风险，不满意还可以随时取消哦。还在等什么？马上买起来吧！好，很多人在看到饮料店被员工恶搞的事件之后除了觉得很恶心之外可能还会觉得那间饮料店的老板好像也太衰，有点可怜这样子就被品牌总部给终止合作了，那他已经投下去的那些钱不就泡汤了吗？没错，确实对饮料店老板而言，被总部终止合作确实是一大损失因为可能很多人知道要加盟一个品牌是要花钱的，而且呢金额通常是不低但是呢可能很少人对于具体要花哪些钱有实际的概念其实呢
要加盟一个品牌，最基本的就是要加盟金嘛，哦，这也是一般人对于加盟最基本的认知。不过呢，如果你以为只需要付加盟金，哎，就可以了，就所有事情都完备了，那就大错特错了哦。加盟金呢，只代表让你取得加盟的资格而已哦，所以呢，是加入这个品牌最基本的费用。那除了加盟金以外呢，因为加盟的意义哦，就是在于这个总公司啊，它不用付出大量的店租跟人事成本，它就可以达到品牌扩张的目的嘛。那加盟主也可以贩卖这个品牌的服务跟消费啊，以及呢，它也可以享有品牌信誉跟品质而产生的附带经济上的效益哦。所以呢，对于加盟总部而言，它要维护品牌的信誉跟品质，它总不可能拿了一笔加盟金之后就让加盟主自己爱怎么经营就怎么经营的嘛。所以呢，通常哦，还会有后续的教育训练费啊，训练加盟主跟他的员工哦，要怎么达到品牌要求的服务规格这样哦。然后呢，还有购买原物料的费用啊，装潢的费用啊，好让消费者呢在不同的加盟店消费，看到的都是这个品牌的 logo 跟装潢，那买到的都是一样品质的东西哦。那还有另外哦，有些品牌还会每个月再收取一笔权利金哦，让总部来进行相关的广告啊、训练啊，或者是经营模式的优化等等哦。所以呢，这些钱算起来也真的是蛮可观的哦。那问题就来啦，加盟主付了这么多钱给这个品牌哦，那一出事情，品牌就马上切割终止合作，那这样子合理吗？这事情又不是加盟主做出来的，那他无缘无故被品牌终止合约，加盟主真的没有办法再进行相关的救济跟求偿吗？好，这时候呢，我们就要来讲一个概念了。我在很多演讲还是我自己的课程里面都有讲到哦，在开始一段合作关系的时候，一定要先想到的是，如果这段关系走不下去了，有没有可以逃脱的条款哦？所以呢，只要是那种关系要维持一段时间以上的契约，一定要有契约终止条款这样子的约定。那加盟品牌跟加盟主之间，就是这种合作关系会维持一段时间的类型嘛。所以呢，通常哦，在加盟合约中都会有终止条款的约定。为什么嘞？你看像这次发生员工恶搞的事件，那这个品牌它的商誉大受影响嘛。那如果品牌的总部那边不处理的话，那不止那间加盟店以后没有人敢去哦，恐怕全台湾这个品牌的店都会受到波及。那这个品牌总部一定要快刀斩乱麻才有可能止血啊。或者呢，是有的加盟店他们的卫生不佳嘛，那或者是品管不够严格啊，当然也会连带影响消费者对于这个品牌整体的观感哦。所以呢，这样的事件哦，通常都会是加盟契约中常见的终止合约的理由。所以呢，在这次的案件中哦，品牌方要跟加盟主结束他们的合作关系，其实呢，只是品牌方运用契约内容来止血的正常手段而已哦。甚至呢，搞不好这个契约里面呢，还会有品牌方可以另外对加盟主主张违约金这样子的约定哦。所以呢，这个事件呢，也可以提醒加盟主们哦，加盟哦，并不是拿一笔钱出来就可以了哦。既然要开店，该做的品管跟员工训练是少不了的，而且呢，一旦发生事情啊，除了自己营业上的损失之外，还会有来自加盟契约里面的相关责任跟损失，所以呢，真的是要严肃看待的哦。好，不过说到这边哦，应该很多人还是会觉得不可思议。律师啊，员工有错我可以理解哦，但是求偿到七位数，甚至是450万元，啊，会不会太夸张啊？其实不会的哦。而且呢，这名员工哦，除了加盟总部可以对他求偿之外，他的老板哦，也就是这个加盟主啊，也可以另外对员工求偿的哦。好，我们先来讲品牌加盟总部可以求偿的部分哦。刚刚有说发生这种事情，一定会大大影响消费者对这家品牌的观感嘛，那商誉是会受到严重影响的哦。所以我想那几天他们的业绩应该有下滑的趋势。那虽然业绩下滑，加盟总部并不是直接的受害者哦，直接受害者是那些加盟店。不过呢，以业绩下滑的幅度，也可以反映这个品牌他们商誉受到影响的程度哦。因此呢，求偿数百万元的金额其实不算离谱啊！你看他店那么多，遍布全台湾呢。而且呢，品牌方可以求偿的对象也不只是恶搞员工而已哦，加盟主也一样会被求偿的哦。因为呢，根据民法第188条的规定哦，员工因为执行职务不法侵害他人权利的话，那是会由老板跟员工负连带的损害赔偿责任的哦。除非呢，老板他自己可以证明哦，自己在选任跟监督员工
执行工作的部分已经尽相当的注意哦，或者呢是纵有相当的注意，但是呢仍然无法避免发生损害哦，那这时候老板才可以不用负责任的哦。那么在这次的新闻事件中哦，其实我们看不太出来这家店的老板平常到底是怎么在监督员工的啦。不过呢，如果要到达民法上规定免责的程度，这老板呢他就必须举证啊，他自己平常有很严格的在监督员工，有定期给员工相关的训练，那如果员工犯错的话会有相关的惩处等等哦，否则的话呢这老板哦真的是很难完全免除责任的哦。不过呢老板再怎么有责任，毕竟这个源头还是因为员工恶搞哦，才会惹出这么大的风波，因为不能用手跟口水去拌饮料加料，这个应该是不用特别训练就要具备的基本卫生知识嘛。所以呢老板可以反过头来跟员工求偿嘛，哎，这个部分也是没有问题的哦。因为呢根据刚刚说的民法第188条的规定啊，员工呢因为职务关系侵害到别人的权利，老板要负连带责任嘛。不过呢在这一条的第三项也规定哦，雇用人赔偿损害的时候，对于为侵权行为的受雇人有求偿权。因此呢，如果品牌方真的对老板跟员工依民法第188条规定请求连带损害赔偿的话，那么这个老板呢，就他被求偿的部分，还可以反过头来跟员工要求赔偿。那另外我们刚刚也有说嘛，老板他也是加盟主嘛，哦，他也被品牌方终止合作啦，那这样子呢就导致他已经付出的加盟金、权利金、原物料、设备等等方面的成本没有办法回收哦，造成严重的影响。那这些老板自己所受到的损失，哎，当然也要向这名恶搞的员工再讨回来啊。所以呢这样子算一算，品牌方的求偿，那再加上加盟主他自己的求偿哦，这名员工被求偿七位数的金额，其实真的没有太夸张了。好，我们记得呢之前日本也发生过连锁寿司店被屁孩恶搞的事件嘛，那有屁孩为了想红哦，把寿司店里面的酱油瓶舔一舔之后又再放回去，造成寿司店的生意大受影响之外，哎，连带连股价也大受影响。哎，那这个屁孩当时也是被提告求偿上千万新台币之谱的金额哦，那后来呢即使双方和解，据说这赔偿金额也是不少的哦。所以啦，要恶搞之前真的要先垫垫自己的斤两够不够，这真的不是开玩笑的哦。而且呢大家也不要想说啊，反正我自己现在名下没什么财产哦，被求偿我也付不出来，所以也没关系，我就是人命一条这样子哦。如果呢你是抱持着这种想法的人，那可能呢你就要有一辈子名下没财产没工作，那也不能继承任何财产这样子的准备哦。否则的话呢，当你名下出现财产的那一天，就会马上等着被强制执行。那这样子的人生真的有比较好过吗？好，那不知道大家对这个事件又是什么样的看法呢？记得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咯。那今天节目就到这边啦，想知道更多法律知识，别忘了订阅银真律师 YouTube 频道，也追踪我的 IG 和到脸书粉丝按赞，那记得赶快加入我们频道会员以及官方 LINE 账号咯。我是银真律师，我们下期见，拜拜。